正当六四23周年忌日，全世界以各种方式向六四受难者默哀的同时，解放军报在头版发表文章，高举旗帜听党指挥，并高调批驳军队非党化、非政治化、国家化，甚至给军队国家化扣上了敌对势力和妄图离间党和军队的关系等帽子。而前一天，四总部奖励了472名听话军官，外界认为共产党对军队采取一拉一打的做法，说明军队在中共解体时不愿再给独裁背黑锅。6月4号，解放军报声称坚持用党中央、胡主席的决策指示统一思想，坚决抵制军队国家化等观念。中国事务杂志主编武凡认为，六四让军人背了黑锅，这些年来军队里从上到下很多军官不愿意再做党卫军，他们想成为一个真正保卫老百姓的职业军人，但是军队国家化的思潮一直压不下去。这个力量一直压不下去，现在他就拿六四这个时间发表这个文章，打击这些非政治化、非党化、军队国家化的人，说明共产党现在管理军队、统治军队非常艰难。解放军报的报道说，随着18大临近，国内外敌对势力蠢蠢欲动，趁机进行破坏和捣乱，加紧对我实施西化、分化战略，并把我军作为重点目标，妄图离间党和军队的关系。中国问题研究人士张健认为，正当大批中共体制内人士希望通过体制改革减少动荡，是中国和平过渡到民主社会的关键时刻，解放军报在这个敏感的日子里发表这种言论，是少数强硬派在博弈中的暂时表现。这样的一个政权在自己屠杀自己人民一个纪念的日子，却用了这样一个文章去彰显自己如此的流氓，他向全中国人民这个历史的伤口上去打下这把盐，我们就应该积极的行动起来，对这个政权做一点一个老百姓应该做的事情，起码抵制他，起码鄙视他，去蔑视他，去对他的政权、对他的所有的新闻媒体进行有力的回击，在网络上，在任何你能做到的地方，就发挥你自己的力量。6月3号，四总部发出通报，表彰奖励2011年度全军优秀指挥军官和优秀参谋人才，并颁发正章、证书，每人奖励20000元人民币。这个军队用物质手段来收买，不是用一种爱国的理念、保护国家、爱老百姓这种理念来管理军队，用钱来收买。一个就骂你们是变成外国人走狗间谍，一个就给你小糖吃，就用这个办法来管理军队。有战斗力吗？能听你的吗？我不相信。就到关键的时候，他可以代工啊。六四民主女神像的创作者陈维明说，23年前人们对共产党还抱有幻想，不过坦克和机枪熄灭了人们的梦想。随后的20多年，中共又破坏了全部的精神资源和道德底线。今天的贪官们为了保护自己的既得利益，不会轻易放弃手中的权力。唯一的防线就是通过这武力，就是中共所缔造所谓钢铁长城，他们当然军队不会让他国家化，国家是属于国家的，他不是以镇压人民为他的责任，而是抵御海外的侵略的。所以说呢，当然他们不会放弃这个权利，唯一呢只能通过党内有良心的人士和海外的那个民主的人士，把共产党这个一党专制来进行推翻。旅居美国的新西兰籍雕塑家陈维明23年前来到北京创作自由女神像，屹立在天安门广场的自由女神遭到中共坦克碾碎。2010年，他再一次创作民主女神塑像和天安门大屠杀浮雕，并应邀参加香港中文大学六四纪念活动展出。可是，香港机场却以检查毒品为由将作品扣押。今年6月3号，他又塑造了一个1:1比例的坦克作品，模拟当年六四现场，在纽约曼哈顿时代广场成功地重现了当年中共用坦克碾压学生的场景。